着麦克风，两个人手舞足蹈，现场观众全都热血沸腾，因为眼前这两个来自圣启斯的留学生竟然唱着台湾的民歌。这场举办给外国朋友比赛的舞台里头高手云集，有来自海地的选手，今年才19岁，用王力宏的唱腔唱出奇遇的歌曲《你是我所有的回忆》，让底下的观众耳目一新。不要问我从哪里来，我的故乡在远方。手指一拨一弹，轻松奏出的曲调，唱着四五年级生再熟悉不过的那一首《橄榄树》，来自捷克的交换生用特殊的口音，闭上眼睛来听，还真的有点像孙燕姿的歌声。在对唱的时候非常不错，对，很自然，觉得就回到当年的少女时代。一首首熟悉的民歌陪伴听众40年时间，这一次外国朋友带台湾人回味，肯定是场难忘的回忆。记者周广宏、徐云清、N 新闻小组台北报道。